历经几度寒暑，《楚辞》终于编定完成了。此为何人？先生生活的这个时代，后世称为战国。200多年后，西汉文学家刘向搜集了宁和弟子、宋玉等人的作品，编定《楚辞》，在刘向手中，《楚辞》首度成书。啊！ 有心了，《屈平辞赋》悬日月，楚王台榭空山丘，信酣落笔摇五岳，诗成笑傲临沧州。<笑>此人是谁？此人名叫李白。 在您之后900多年，华夏大地出现了一个经济文化极度繁盛的大一统时代，称为唐朝。唐诗是中国文学的另一座高峰，而李白是唐代诗人当中最负盛名的代表人物之一。他极为景仰您的飘逸文风，也承袭了您的浪漫风格，后世称之诗仙。此人诗情酣畅。 是有先人的风骨，屈原的天问，启迪了中国人对宇宙的想象和追问。萨君，此人是谁？这是在我生活的这个时代，一位著名的天文学家，叫南仁宗。 他主持建造了中国天眼，这是世界上最大的单口径射电望远镜。它能搜集到来自宇宙当中极其微弱的脉冲星信号，是目前地球上最灵敏的望远镜。地球，我们后世啊发现我们生活的这个地方，其实也是一颗星星。它不过是广袤宇宙当中亿万猎星之一，叫地球。 3、2、1，点火，点火，起飞，10:24:15。2020年7月23号中午12时41分，中国首个火星探测器“天问1号”发射升空。这为何物？这是用您的诗篇《天问》命名的中国自主研发的火星探测器“天问1号”。 2020年7月23日发射成功以后，它历经了将近一年的太空飞行，飞到了火星。火星探测器“祝融号”降落在火星表面，为我们传来了照片。火星，就是古人说的“荧惑星”，这就是荧惑星。正是，祝融是我的先祖啊。 神舟12号载人飞船进入预定轨道，发射取得圆满成功。神舟12号载人飞船，神舟两个字的寓意是神奇的天河之舟，当然也是华夏神舟的谐音。中国的载人飞船
以此命名，在这个时代，中国人的脚步可以走出地球，进入广袤的太空了。了不起呀！了不起呀！ 下午15时54分，神舟12号在人飞船与天河核心舱完成自主快速交会对接。聂海胜、刘伯明、汤洪波三名航天员顺利地进驻天河核心舱。我们在下一站天河一号核心舱，感谢全国人民的支持，感谢广大科技工作者的辛勤付出，再见。 这是飞上天的人，我们叫他们航天员。路漫漫，其修远兮，吾将上下而求索。我看到了最浪漫的诗，我把诗写在竹简上。 他们把诗写在宇宙中。2000多年了，先生的诗篇激励和启迪了一代代中国人的求索精神。我们相信，只要求索不息，我们的脚步还能走得更远。萨军。 路漫漫其修远兮，吾将上下而求索。撒军，先生。